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接到稿子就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祥子。2020年末，各大盛典扎堆举办，而在盛典中，红毯是最大的看头。毕竟不管是男星还是女星，都希望能够艳压群芳。不过也会有人靠怪异博眼球，比如被天天向上除名的高天鹤，他是因为主持人考试时存在作弊的问题而被 out。 这次他戴着一顶夸张且雷人的雷锋帽就上场了，跟他预贴的西装极不相配，而且他还全程一副冷酷表情，很难不让人怀疑他是为了博眼球才这样做的。还有孟佳走上红毯时，脸上带着一个大大的唇印，相当抢镜。之后他解释，这是林允的杰作，上台前帮他留下的装饰。不用看服装，光是孟佳脸上的这个唇印就足够有噱头了。看吧，这就是艺人的小心机，靠港风吸引了一大波眼球的陈都灵，这次依旧用上了大波浪造型。不过她的这件裙子实在是太老气了，白瞎了她的发型。在拍照的时候，陈都灵掀裙子力度过大，直接连底裤都露出来了。这种高开叉的礼服虽然性感，但也有走光的风险啊。在《鹿鼎记》里饰演曾柔的钟丽丽，显然是比较怕冷的，白色的纱裙礼服下，穿着长长的白色秋裤，和当年关晓彤的造型有异曲同工之妙。其余女演员的表现就正常多了。不过比如在《庆余年》中扮演司礼礼的李纯，就大秀美背。幸好这次红毯是在室内走，不用上演寒风动人的场面。同样露美背的还有靠浪姐翻红的郑希怡。郑希怡已经40加了，但是身材依旧很火辣，果然这就是女艺人的自我修养啊。相比之下，张萌就显得壮硕多了，她还在红毯上扭来扭去，就为了全方位的展现自己的魅力。她现在也不太演戏，更多的是自己当老板带艺人，身材管理差一点也没太大影响。许久没见的阚清子也亮相了，她的礼服隆重中带着一丝廉价的质感，蓬蓬裙看上去不太高级，不过高级定制礼服只有一线女星才能穿到。黄奕现在热衷于走明艳美女路线，一袭紧身红裙把她的身材勾勒得相当完美，但是看到她动刀过度的脸还是会可惜啊。许久没有亮相的刘恺威这次也出现在红毯上，额前的一缕刘海实在是油腻感满满，不知是不是年龄增长的影响，刘恺威长得有点变样了，脸越来越长。不过外形的变化都不算什么，主持人竟然叫刘恺威叔叔，明明这是杨幂对刘恺威的昵称，主持人是故意的吗？同样油腻的还有熊梓淇，明显发福的她头圆了一大圈，头发上还绑着一根白色的小尾巴，确实做到了与众不同，但真的不太好看。不得不说，这场红毯除了博噱头的明星有点看头，一线明星并不多，整场星光显得有些暗淡。拜托大美女们多多走红毯，让观众养养眼吧。 And 他走了，他走了，右下角点个赞再走啊老板。